我这个发动机每天都要加一瓶水，加完之后也没看到哪里漏。你踩油门，我看一下排气管，冒白烟就是发动机烧水。你这个是发动机坏了，我给你拆下来看一下吧。那你拆吧，我早就感觉这个发动机不对劲了。先把发动机盖子拆掉，这里面好脏。把风扇打开，要不然出汗了会浑身不舒服。现在拆的这个是发动机的机脚，拆掉就可以看到正时皮带了。方向往右边打死，然后拆曲轴螺丝，这个螺丝拆不下来，现在只能拆凸轮轴皮带。然后把车顶高一点点，把排气管拆掉，气缸盖螺丝拆掉。给你一副手套。好的。我这个发动机这里怎么这么脏啊？这个是积碳，我一会儿帮你清洗一下。这4个圆筒这里更脏了。你这些都是积碳，我一会儿给你清理一下。这次清理干净了，下次还有，不清理会怎么样？不清理的话，就会导致活塞表面全是积碳，彻底影响发动机的排量和压缩比。积碳多了会导致动力下降，油耗升高，严重的话会造成发动机烧机油、拉缸，最后大修。可是每次清洗的时候都要拆发动机，好麻烦呀，又费钱。好的，快点帮我看一下我的发动机是哪里坏了。现在把气缸垫拿出来。果然判断的没错，这里被冲掉了。老板，你看。哦，我看到了，这个东西应该不贵吧？这个不贵，不过要找原因，水温为什么会高？不然装上去看2天又坏了。钥匙打开，先找到水温传感器，然后用打火机烧到90度，看一下风扇会不会转。风扇开始转了。再检查一下节温器。就是这个东西，你们别看它这么小，它可以快速提高发动机的温度。现在把它放在锅里面烧开水测试一下，目前这个弹簧是紧闭的。现在把它捞起来，节温器已经打开了，这个是之前的对比，说明这个节温器也是正常的。现在再检查一下水箱，看一下有没有被堵住。这水好脏呀，应该就是水箱太脏了，散热不好。问题找到了，就是这个水箱太脏了，给它清洗一下，以后水温就不会高了。我现在去汽配店买一个气缸垫装上就可以了。拜拜啦！帮我爸爸的车装一个空调吧。好，那把头翻起来看一下。我们一起翻车头。你这个车装不了空调泵，位置太窄了，只能安装一个驻车空调。驻车空调是不是停车也可以用啊？对对对，就是那种。那可以啊，给我爸爸装一个吧。行，我让我师傅给你买一个。师傅，你打个电话给汽配店的人，让他送一个驻车空调和一个100安的发电机。还要换发电机？为什么要换发电机啊？因为驻车空调是用电的，耗电量会比较大，所以必须要有一个大功率的发电机才能维持。那就换吧，这天气实在太热了，我怕我爸爸的身体受不了。现在发货的话要晚上才能到，你晚上再过来装吧。小兰，配件怎么还没有到啊？应该快了，现在都已经6点多了。配件到了，赶紧装上吧，这个给你。终于到了，这个是空调外机，这个是空调内机，我手里面这个是100安的发电机。把车头翻起来，先把发电机换掉。天已经黑了，现在把灯打开。拆发电机之前要先把电瓶断掉。现在拆的这个是真空管，如果刹车很硬的话，一般都是它坏了。然后把2根油管拆掉。它这个发电机的功率太小了，要换一个大的。然后把这个新的装上。这个发电机是一样的，怎么拆的就怎么装。唯一不一样的就是这个接头需要重新接线，黑色接负极，黄色接正极。帮我把钥匙打开一下，钥匙打开有磁性的话就是正常的。现在把车头放下来，安装空调内机。嘿，看一下装在什么位置。好，我来了。现在把座椅拆掉，座椅拆掉之后方便干活。这里要开一个孔，然后把空调管从洞里穿出去。空调管接在膨胀阀上面，插头接上，螺丝扭紧，然后再把车头翻起来，安装空调外机，用千斤顶顶起来，电焊焊住。电焊焊到一半，焊机坏了，剩下的只能打螺丝固定，像这样不掉就可以了。然后安装2根电源线，黑色接负极，
红色接正极，开始安装空调管，直接抽真空，新的一般不会漏气。然后开始加冷媒，换空气。第一瓶已经加完了，加第二瓶的时候需要把空调打开。空调表跳动，应该是真空没有抽干净。你去看一下车里面凉快了没有？可以了，凉快了，不出血了。然后把空调表和打气泵收掉。现在把这个出水管接到外面去。空调的最低温度是15度。最后把座椅装上就可以收钱了。这个空调已经装好了，以后熄火的时候也可以用，用6小时、8小时都没有问题。谢谢你了，我爸爸以后也有空调吹了。不用谢，扫码付钱吧，一共2600。今天我要修的就是前面这个车，师傅一个档都挂不进了吗？对，一个都挂不进了。我来看一下，可以挂，这是因为我没有发动，发动试一下。现在发动机1000转，离合器也踩到底了，挂档都挂不进。不过它的离合器有一点问题，太轻了。这个修一下要多少钱？还不确定是什么问题，你来踩一下离合器。我踩到底了，看到了吗？就是这里漏油，再踩一脚。现在风泵已经不会动了，你这个是离合器风泵坏了。小兰，我是很相信你的，你别套路我。我朋友就是修车的，他说压盘坏的。他有没有说换压盘多少钱？他说600-700块钱就够了。我今天150块钱就可以给你修好。那当然最好了。那现在开到修理厂去吧。不能挂档怎么开啊？我教你，在没有发动的情况下关1档。现在不使用离合器把这个车开回家。在没有发动的情况下先关1档，然后启动马达，这样就可以成功起步了。然后不踩离合器，轻轻踩一点油门就可以挂到空档。再轻轻踩一脚油门就可以挂到2档，发动机的转速和码表的转速刚好匹配，档位就可以自动吸进去。用这个方法，3档、4档都可以挂。到修理厂了，先把机盖打开，把风扇也打开。现在把旧的风泵拆下来。为了碎银几两，为了3餐有汤，为了车呢。就是这个里面密封圈漏油，然后把新的装上。这里面还有价格啊，价格多少我就不跟你们说了，反正150还有赚的。然后把新的风泵装上，加入刹车油。然后踩离合器放空气，这个要先用脚把它勾起来，多踩几脚，它就会弹起来了。踩住，放空气，好了。现在风泵会动了，之前是不会动的。现在挂档试一下，先启动发动机，然后踩离合器，现在可以随便挂档了，就等着车主来提车了。小兰，我的发动机怎么回事？这个只能怪你自己，发动机故障灯亮了，你还继续开。我朋友的车故障灯都亮了1年了，啥事也没有呀。这个只能说是他的运气好，只是轻微的故障。照你这么说，故障灯亮了就不可以开了是吧？那也不是，首先要看发动机故障，如果是3级以上就不能开了。那我要怎么知道哪种故障属于3级故障？可以用汽车故障诊断仪。看了一下，你这个解码仪有好多差评啊。真的吗？我看看都有一些什么差评。你看这个人说车辆都报故障了，就是检查不出来。他这个故障是刹车和 ABS， 这个问题我之前也说过了，像这个诊断仪只能检测发动机相关故障，像 ABS 和安全气囊暂时还不支持。那你看这个人说故障码可以消除，但说明书全是英文。这个的确是我们的问题，但是现在已经全部改成中文的了。你再看看这个人说连了半天连接不上。这个也确实有这种情况，这款解码器只支持汽油车，所以柴油车不能使用。还有就是部分08年的老车不能用，如果你们买回去发现你们的车不能用的话，可以申请退款，不需要你们自己出运费。那你再看这个。无法清除故障，一点用都没有。这个车的确是检测出有故障，但是不能清除。像这种情况，发动机就是真的有东西坏了，比如像喷油嘴坏了，
那就需要去修理厂把喷油嘴修好，才能清除故障码。那按照你这么说，故障灯亮了，还是得去修理厂。那么买它的意义又是在哪里呢？肯定有用啦，感觉发动机有问题就可以用它先看看。如果检测出问题严重的话，就需要尽快开到修理厂进行维修。如果故障等级是3级的话，就需要立即停车。而且这个不仅可以读故障码、清故障码、读数据流，里面还有很多有趣的功能，你们可以自己测试。那这个东西确实有备无患。你帮我看看我这个车是什么故障？接口一般在主驾驶或者副驾驶的下面。插上之后会自动连接手机，然后开始全侧检测。故障码读出来了，电子风扇故障，这个故障等级是3级，需要立即停车。这个故障等级3级，需要立即停车。哎，早知道是这样，我就不开了，发动机也就不会坏了。